中国人口下降，这是一个非常重大的事件，它涉及到国计民生，是非常重大的公共事件。任何一个现代国家发生这件事情，一定会出现一场社会大讨论。你要讨论一下人口下降到底是什么情况，为什么会有这个结果？我们现在应该采取什么样的对策？中国什么都没发生，政府啥都没干，从政府到社会精英，基本上完全忽略这件事情。中共的做法是把这件事埋起来，假装没有发生。中共这么干的原因就是因为伪光正。中国人口下降，往深里讨论，一定会讨论到计划生育。计划生育是中国人口下降的一个直接因果关系的原因。如果要讨论计划生育这个所谓的国策，那显然中共的决策是错误的。中共是一个唯利是图的政党，他为了自身的利益，他可以置国家利益于不顾。所以为什么他把这个问题埋起来？原因是因为讨论下去的话，他的伪光正就没了。